1972年，尼克松访华，送给我国一只耳朵，周总理看到却瞬间变了脸色。1972年2月，尼克松访华之旅成了全世界瞩目的焦点。他在中国总共待了1个星期，走遍了诸多的城市。在他即将离开中国时，周总理特意在上海为尼克松举办了一次欢送晚宴。晚宴上，尼克松突然当中拿出了一张照片，送给了周总理。照片上是某地的地形图，中间的地形看起来很像是巨大的一只耳朵，因此被誉为地球之耳。尼克松说道：“这是今年我们的卫星拍摄的照片，这里是你们国家新疆地区的罗布泊，它已经完全干涸了。”尼克松这话一出，震惊了众人。罗布泊曾经是我国第2大内陆湖，1959年的时候还曾测出大面积的湖水，这才过了多少年就彻底干涸了。另外，中国领土的情况凭什么要一位美国客人来告诉我们呢？大家不由得意识到，对罗布泊的探索必须要加快了。那么，为什么要去探索罗布泊？我国是人口大国，中国要用只占世界7%的耕地养活世界22%的人口，因此提高单产是我国农业的根本出路，而科学种田、科学用肥变成了关键。人常言“蛋长枝叶，甲长根，开花结果用磷喷”，但是在当时，我国的钾资源十分匮乏，要依靠大量进口。除了在柴达木盆地察尔汗发现了超大型钾盐矿床外，其他地方没有任何突破性的进展。但理论上讲，12万平方公里的柴达木盆地和56万平方公里的塔里木盆地，从地质资源来讲应该是相似的，因此塔里木盆地也应该有钾资源才对。但这个地球之耳同时也是一片死亡之海，这里无水、无路、无生命，有的只是一望无尽的荒漠，在这里勘探又谈何容易？